养猫人一定要学会区分咳嗽、呕吐、打喷嚏和哮喘，不然很容易耽误猫咪治疗。这是咳嗽，猫咪压低身体，头向前伸，并且紧贴地面，发出类似的咔咔的声音。这是呕吐，猫腹部会出现高频率的收缩，并且会露出舌头，出现呕吐物。这是打喷嚏，有明显的吸气声，头会晃动，口鼻出现分泌物。如果是轻量的，一般是过敏或者是病毒感染初期；如果是黄绿色粘稠的鼻涕，可能是细菌或者是真菌感染，要做 PCR 进一步确诊。这是猫咪逆向打喷嚏，猫咪出现明显的倒吸气的感觉，嘴巴微张，身体会随之颤动，一般是受到了冷空气或者是粉尘刺激，也可能是呼吸道感染。这是哮喘，一般是母鸡蹲的姿势，颈背部弓起，会有明显的哨音或者吱吱声。这条视频干货很足，毕竟很多人会把呕吐当成咳嗽，耽误猫咪的治疗，一定要收藏哦。